同学们好，这一节课我们主要介绍一下这个硬盘这个电路板的更换和这个维修。首先就说这个硬盘这个电路板在平常使用过程中，由于这个电压、失电压，还有这个经常不正常这个关系，这些种种原因呢，容易造成这个电路板这个损坏。有的电路板损坏以后，就说使这个硬盘直接不通电。还有一些就是说虽然能通电，但是这个硬盘不能正常工作，不能正常使用。所以呢，就说这个对于硬盘修电、这个电路板维修是这个强度相当大。首先呢，拿到一块硬盘，我们就要看一下它这个电路板这个外观上有没有这个明显的烧痕。没有烧痕的话，然后再去通电进行这个检测。修这个硬盘电路板，首先得准备就要这几样东西，一个是这个热风焊材，这是焊这个硬盘的焊这个芯片专用的工具，还有一个准备一个单立的 IT 电源，还有这个十字的螺丝刀，这个松香水，还有这个酒精，这几样工具。首先呢，对这个故障硬盘，就是说在没有明显烧痕的情况下，对它进行通电。要看到芯片明显烧了，这个一般是不能通电。然后就是说把这个电源插头插到这个硬盘上以后，对它进行通电。这块硬盘就是说它是现在是电路板不加电。从这个故障现象，它这个硬盘上有这个指示灯，指示灯它常亮，但是硬盘就是说明显没有这个响声，而且这个芯片用手背摸的话，它是这个温度比较高的，烧手。从维修这个经验来讲，这个芯片就一般是烧毁的故障率是比较高的。这一块硬盘它的故障也是在这块芯片。这个芯片它起的作用就是说它靠近这个盘体的盘片，盘体这个盘片的电机是靠这块芯片来驱动的。平常发热量比较高，所以也非常容易损坏。这块硬盘它就是这个芯片损坏，然后我们这把它拆下来以后，先更换一块好这个电路板，把它拆下来以后，先更换一块好这个电路板，去检测一下这个盘体有没有损坏。如果这个盘体已经损坏的话，修这块电路板已经没有价值，这个硬盘已经没有维修价值。所以要更换一个相同这个型号这个电路板，来看看这个盘体是好的坏。如果盘体好的话，我们再对这个电路板进行维修。拆的时候注意这个胶垫，这个胶垫一定要垫好。如果胶垫垫不好，容易导致这个电路板跟盘体接触不良，有时候不通电，甚至把这个芯片给烧了。我们先看一下这块硬盘，这是一块好硬盘，也就是说它电路板没有故障，对它通电。通电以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灯，然后它是亮一会儿就熄灭了。而且这个盘体它有这个明显的这个熏道声，这个属于正常的。然后我们拿这块好电路板来这个检测这块损坏这个拧这个螺丝的时候，一定要就说用劲，不要轻轻的拧的是，有时候会把这个螺丝给拧的滑丝了，然后这个电路板不好卸下来。一般的电路板盘墙它都带的有这个胶垫。换好以后也要把这个螺丝先固定好，有时候接触不良会烧这个芯片。
试一下这个好电路板上这个盘体啊，看它什么情况。就说这个一个好的盘体，它刚开始通电，这个灯是就是说常亮，亮一会然后才会熄灭，在这个亮的过程中，就是这个银盘寻道的过程。如果这个指示灯它是一直亮着，然后不灭，或者刚开始就闪一下，然后就灭了，这些情况都是不正常的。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同时也要听它这个寻道这个声音，对吧？磁头有那个咯吱咯吱这个寻道的声音。这个通电虽然通电，但是还要看看上面这个硬盘能不能引导系统。下面我们连接到这个主机点亮以后，就是按这个 DEL 键进入这个 CMOS 设置，然后对硬盘这个进行检测。这时候它检测到是这个10点2级的一个硬盘显示，其他的就可以忽略跳过。硬盘检测完了以后，按 F10保存退出。退出以后，引导的时候要按住这个 F8。按住这个 F8，让它进入安全模式。因为这个操作系统它更换主板以后，它要认这个新硬件，所以我们一般选安全模式。只要它进入安全模式没有问题，说这个硬盘这个在引导上应该没有大的故障。这个可以进入安全模式，也就是说这个盘体它是基本上是好的，有这个维修价值。下面我们关机以后，再维修刚才拆下来那个损坏的电路板。刚才我们就说从外观上判断这个芯片的它是损坏，下面我们用这个弯运表检测一下这个，就是说有个关键的一个测试点，检测这个芯片的好坏。首先我们把这个数字表调到这个直流20伏这个档位，然后对这个硬盘通电。黑底呢接地，在这个固电插头这4个固电条里面，它靠最外边这个12伏，中间这2个是地，然后最里边这个红线它是5伏的，然后这些螺丝它也是接地，我们随便就是说点一个地方，找一个地，然后把这个黑底接地，然后去测这个盘体这个电机上的这个4个引脚。测一下它的电压，这个电压是1伏多。4个角都是1伏。但是从我们平常记录下来的，这个引脚的电压它应该在这个7到9伏之间。如果不在这个范围的话，肯定这个驱动芯片是有故障。这个就说我们从这个电路上检测，用弯运表检测出来，这个确确实实这是这个芯片的故障。再用这个热风焊台把这个芯片吹下来，然后更换一个好的上去。
吹这个芯片的时候，运到热风焊台，热风焊台它有两个这个旋钮，左边这个是 air， 它原文译过来是这个空气，在这里它是调这个吹风孔的这个风量。平常我们用这个风量是3到这个4档之间。右边这个 head， 这个是温度的意思，平常是调到这个4到5档之间。然后吹芯片的时候，是左手拿这个焊枪，在它的芯片的上方对它的这个四周的这个引脚，然后这个顺着这个引脚来回移动。这块硬盘所用的这个芯片是这个飞利浦公司它生产这个 TDI 5247，也就是它属于一个电机控制，差不多1分钟的时间才能吹下来。吹的过程中呢，注意不要把旁边这个电容、小的这个电容或者这个电感给吹掉，要不然本来这块电路板你换了以后它是好的，但是因为你把这个电容吹跑了，它不通电了。差不多快1分钟的时候，我们拿这个镊子点这个引脚啊，点这个芯片引脚，发现这个锡就好已经能成融化这个状态了。这时候芯片就已经能取下来了。拿这个镊子夹住这个芯片的两角，然后轻轻夹起来，一片都可以。如果手拿的不稳的话，这个引脚可能会支在一块。这时候我们少量涂一点这个松香，让它这个锡能化开。对，不要涂的太多了，涂的太多了，看着比较脏一点。继续对这些引脚进行加热。等这个锡这个完全化了以后，我们拿一个好的芯片，把它这个焊上。焊的过程中一定要注意换芯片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芯片的方向性。也就是说你拆芯片的时候，它的字母是怎样排列的，焊的时候也应该按它原来的位置，不能把它焊反了以后，这个芯片可能就烧毁了。焊的时候最好一下能把它对齐了，把这个引脚。焊的过程中呢，再拿镊子在这个表面点几下，要让它这个脚充分能接触了，不要焊好了导致这个虚焊。脚偏了，轻易能把它挪一下。
等那个引脚都接触好了以后，那你也再按住这个芯片，然后把这个焊条就可以移开了。焊好以后，这个电路板不能直接通电，也就要再等它凉下来。因为在你加热的过程中，这个芯片温度已经相当高了，然后你再要直接上到盘体上去一通电，盘体转的时候，这个还会发热，可能会把这个芯片给烧了。这时候就要等这个芯片凉一会儿，温度降下来以后，再把它上到盘体上去试。我们稍微等一会儿。像我们这个温度计算已经降下来了，我们把这个电路板还上去，然后再检测一下。现在它已经开始寻道。现在我们再测一下它这个现在正常时候它的电压是多少，还是用刚才这个直流20伏这个单位。测它这几个音调，这个是8.5伏，这个是8.5伏。平常这4个角引脚的电压，它应该在这个7到9伏之间，这是属于正常的。如果低于7伏或者高于9伏的话，这个芯片就已经存在故障。现在这个硬盘已经能寻到了，我们还得挂到这个主机上，看能不能检测到。如果能检测到，证明这个电路板接口和其他地方都没有毛病。放这个盘体的时候，注意下面要放上这个纸，不要直接放在电上，把这个电极钻了。还是按这个 DAL 键进去检测一下。现在扔到这块盘体也是这个10G、10.2G。检测完了以后，还是按 F10键保存退出。现在可以是能引导这个手表系统。到这一步呢，这个硬盘也就是说它的故障已经修复了，可以正常使用。进行长时间的这个检测，因为这个芯片有时候它换了以后不稳定，用过1-2个小时以后，它可能还会发热，一发热盘体里面有这个异响的。